Hello，我昨天有 po 了一个翻转的卡片啊，然后就是还蛮多人对这个卡片很有兴趣。那我今天要教大家怎么做。首先我们要用吸卡纸，然后先画出四方形的展开图，就是盒子的展开图。然后我这个线我会用那个压线笔，就是先压线过之后，它就会变得很好折，这样子。那我后面已经有粘了双面胶，所以我们先把这一个展开图做成一个盒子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有8个盒子。那这8个盒子呢，我们现在就是要先把它粘的跟这一个卡片一样。首先，我们先要粘这2个。那这个好之后呢，要把这个往上翻，翻到这里也要粘着。那为了怕会乱掉啊，所以我们再把它放回原位，这样子。然后再换这一边这2个，然后还是一样的步骤哦。然后一样把它翻上去。好了之后，我们一样把它翻回来，然后接下来是换这2个。然后一样把它翻过来这边。那像我们平常都在外面用买卡片的啊，就是已经没有什么新鲜感了，就可以自己动手做。而且这个卡片做起来之后还蛮特别的。那一样翻回来之后，再换这2个。那这个步骤都完成了之后啊，我们必须把它就是稍微改变一下方向，就是这个换成这样，这个怎么翻过来这样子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这一个地方就是要粘这个部分。
然后一样把它翻过来这边，然后连着。然后后面这一个也要哦。然后换这2个，那一样把它翻过来这一面，然后连这里这2条都要。那这样就完成了哦。到时候你们就可以在上面放你们想要的照片啊，还有写一些话都可以。就这样咯，拜拜。